大家好，阿弥陀佛。我今天想要跟大家分享，什么是陀罗尼，什么是咒语，什么又是真言。在我们佛教徒的修行而言，读诵经典、持咒是每天的定课，也就是早晚课。那到底这个陀罗尼咒语是属于显教的修持，还是密乘的修行呢？有些是大乘佛教的佛弟子而言，就会有点担心，是不是持诵咒语陀罗尼就是进入所谓的密宗密法？事实上不是的。在我们汉传佛教的早晚课，大家都看到了有楞严咒、十小咒、大悲咒，这些都是所谓的陀罗尼。所以什么是陀罗尼呢？梵语就是指 Dharani， 梵语的发音叫 Dharani， 所以音译为我们汉语呢，就会成为陀罗尼。所以就是指诸佛菩萨内涵本质的总集，简单的总集在几个字的咒语当中，这个就是叫 Dharani 陀罗尼，也就是每一尊佛或每一尊菩萨都有自己的一个陀罗尼，也就是他的一个咒语。那在过去数千年的一个祖师大德的一个解释，以及在佛经的记载，陀罗尼是什么呢？陀罗尼就是总持的意思，总持诸佛菩萨的一个真实的一个内涵，真实的加持。所以说这个陀罗尼就是代表了一位本尊，也就是一位佛或菩萨。等于说我们在念诵大悲咒的时候，就是祈请迎请千手千眼大悲观世音菩萨，因为这个大悲咒也就是千手千眼大悲观世音菩萨的总持。好，那我们就要来了解总持这两个字，它到底解释与代表的意是什么呢？总持指的就是总持一切善法，能止一切恶法。大智度论第5卷当中明确的解释了什么是陀罗尼，陀罗尼有什么意思。陀罗尼勤言能持，或言能遮，能持者集种种善法，能持令不散不失，譬如玩器趁水，水不漏散。也就是说，在大智度论当中的解释，陀罗尼就是一个总持，能持一切的善法。那这个善法当然就是诸佛菩萨本质的善法。也就是说，我们念诵持诵陀罗尼的时候，这一个本尊，这位菩萨，他的功德发心与加持，我们就能够总持包含在我们的修行当中。最重要的，就还能够保护跟加持我们平常所累积的修行，累积的善业，就如同一个圆满的一个器皿，一点破洞都没有，可以帮我们总持所有的善法。除了这个陀罗尼本身有加持之外，我们自己所做的一切善行修法，都能够因为我们总持修行，总持这个陀罗尼，而能够包含所有的善法。比如说，我们持诵的是释迦牟尼佛的陀罗尼，或药师佛的陀罗尼，那就是能够总持所有释迦牟尼佛或者是药师佛他的一个善法加持与内涵，还能够保障与保护我们自己平常所修的善法。好，这是指总持善法的一个概念。
在大智度论当中又持续的说明了什么是能遮。好，我们来看看这个论文的原文。能遮者，恶不善根心生，能遮令不生。若欲作恶罪，持令不作，是名陀罗尼。那在陀罗尼的另外一个巨大的利益跟加持就是能遮，也就是说我们是一个修行人，如果不小心内心升起了恶念的时候，马上这个恶念就能被遮止，不会驱动我们的身语的力行，就不会驱动我们的业行就去行动。也就是说，一升起恶念的时候，这个恶念就会马上遮止，不会发芽，也不会造作，我们就不会造作恶行。所以呢，持诵陀罗尼它具有总持一切善法，这个善法不只是我们自己所修的善法功德，还包含诸佛菩萨本尊的功德与真实的内涵，我们都能总持。能遮呢，主要是在保障我们的修行，就让我们不会去起恶念，恶念升起了也不会让我们去造作恶行。好，所以这个是总持在大智度论当中所解释的。那在大智度论当中所解释的这个总持能遮，我想大家就非常的明白。所以为什么那么多的修行人，尤其在末法的修行人每个人都非常的忙碌，你要持诵一部佛经的时间是要比较长的，而且环境也需要比较安住与安静。那持诵陀罗尼那就比较简易了。好，那你可以在公车上，乃至于在走路的时候、开车的时候，都可以去学习去总持陀罗尼。另外，在不空大师所著作的《总释陀罗尼义赞》的这个著作当中，大师也做了这个陀罗尼的4种的分别与解释，我们也一起来看一看。在不空大师的分类与解释当中，第一个陀罗尼就是一种法持，就是佛法的法，总持的持。由得此持，吹灭一切杂染之法，证得清净法界等流教法。也就是说，当我们总持陀罗尼的时候，我们总持的是佛或菩萨本尊的一个加持与他的本怀，所以有这个清净的法流与发心，所有的恶法都不会杂染在这个诸佛菩萨的清净大法当中。所以这第一个指的就是指法持。第二个是义持，由得此持于一义中，悟百千无量修多罗行，演说逆顺自在。也就是说，在持陀罗尼的时候，就是指义持。比如说大悲咒是观世音菩萨的陀罗尼，这样的一个义持，就是指持什么呢？就是持大悲观世音菩萨的大悲心，就是这个对无量的众生四无量心的一个义持、加持与意义的整个南瓜的一个内涵。所以我们知道了法持、义持都能够涵盖在这个我们陀罗尼的修法里面。那第三个是什么呢？三摩地持，由此持故，必不散动。三昧现前，悟无量百千三摩地门。那也就是说，我们总持陀罗尼的时候，我们就可以进三摩地门。也就是为什么有些人他在修法念诵佛经之后，他会持陀罗尼，然后他会进入禅修。因为陀罗尼本身
它是诸佛菩萨本质的一个体现。那当我们在持陀罗尼的时候，我们就能够种下进入三摩地的一个种子的正因，那也能够开启我们自己本具自信的佛性。所以在整个北传佛教，也就是我们的大乘佛法，在整个中土的广传，除了持诵佛经之外，总持陀罗尼也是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修持与法门。好，那第四个是闻持。闻持就是由此持故，成就所闻，所谓一切契经，与一切如来诸菩萨所闻百千无量修多罗，永不忘失。也就是说，我们总持陀罗尼，我们在修持陀罗尼就我们持咒的时候，我们是闻持，也就是说，把诸佛菩萨所有智慧的精华，都是总持在这个陀罗尼当中。因为陀罗尼就是诸佛菩萨的本质嘛，所以就是最容易契入、最容易修行的一个简易道。刚才我列举了大智度论当中，以及不空大师他们所做的一个解释与分类，我们就可以知道，我们在整个汉传佛教的这些大师们，没有摒弃所谓的持咒的修行，也就是总持陀罗尼。所以这就回答了各位有些人的疑惑有些人就会觉得说好像持咒是密宗的修行人才做的我们在大乘佛教是不修持咒总持陀罗尼的事实上不是的，它是在整个大乘佛法当中的一环所以为什么我们修行人的早晚课都是有这些咒语的修持的原因，就是在这里。那我刚才所有的这些解释，我想大家就很清楚了这个陀罗尼呢，就是总持诸佛菩萨本怀加持内涵的一个咒语，它是不分显密的尤其在大乘佛法，更是一个总持诸佛菩萨加持的一个简易修行法门。那我们就很清楚了，陀罗尼咒语它是遍布所有的修行的，它不是密宗的专利。所以陀罗尼就是指泛指涵盖一切诸佛菩萨本尊内涵的体现与加持。那什么是密咒呢？很多人都误会陀罗尼就是密咒持咒就是修密，这是一个错误的概念与错误的认知。接下来我就要跟大家介绍跟厘清什么是密咒。这个密指的就是指誓言关系，也就是说这个修行人他去领受了灌顶有可能是一尊药师佛的灌顶，或者是观世音菩萨的灌顶。那领受了灌顶之后，这个修行人他就会跟佛菩萨产生一种誓言关系，比如要圆满10万遍的咒语。那这时候的咒语呢，就是密咒。这个密咒就是指修行者跟佛菩萨，也就是本尊所建立起了一个誓言关系。因为这样的誓言关系，它是一种秘密的修行，也就是说是你跟这一位佛或这一位菩萨的一个承诺所以是秘密的，不是公开的，所以成为密咒。那这样子所修行产生的力量，我们就说是密法。如果一个是密宗的修行人，他不应该广为宣说说他是修密的。所谓的密指的就是你跟佛菩萨单一的一个承诺与发心，一种誓言关系，它不应该是一个公开广为讨论的一个修行。
所以念诵陀罗尼，它是不需要经过灌顶就可以修持的。如果你是发心要修持一个密法，得到某一个本尊的灌顶，那这时候你修持的咒语就是密咒，它就具有这个本尊的加持，也有一个誓言的关系。所以相对而言，我们持诵陀罗尼，它是不需要产生这种誓言关系的，所以任何人都可以持陀罗尼。普遍大家所说的咒语 mantra， 翻过来华语就叫做咒语。那什么是真言呢？真言就是指真理之言，所以不管是佛菩萨，有些神旨护法，都有他的真言。所以大家就很清楚明了，陀罗尼就是来自于梵语的原音 dharani， 那翻成汉语就是陀罗尼，那翻成大家都听得懂的一个白话文，就是指咒语的意思。而密咒就是指这个修行人接受密乘的灌顶，跟这一位佛菩萨是有誓言关系的，那个时候才是所谓的一个密法的修行。所以大家就很清楚这个当中的分别。所以大家在持楞严咒、大悲咒或六字大明咒，这些都不用担心跟害怕，它就是所谓我们讲的一个陀罗尼。除非你进入了密乘的修行，去领受了灌顶，那时候你所做的一些密咒的修持，才是所谓的一个密法的修行。我希望今天的解释能够让大家明白，那也希望下回能够让大家更有信心的去持诵诸佛菩萨的陀罗尼，去总持一切的善法，然后遮止一切的恶法。那祝福大家60吉祥，那我们下回见，阿弥陀佛。